欢迎观众朋友回到我们节目当中，我是任维珍。今天为大家特别进行的是湾区印象人物专访，为大家专访到石桥中心的现任主任黄公弼以及黄公弼的夫人。那其实呢，我们今天很开心，也是一个相当放轻松的日子，但是我还有个很严肃的课题一定要跟大家来谈哦。也就是说，现在桥中心真的是需要扩大扩大扩大，因为真的是不敷使用。每次我们到那边去的时候，大家会想停车位啦，还有呢，还有一些设备，我们都是希望能够日新月异，尤其是在 Silicon Valley 这个地方。就这一点呢，我们真的是要请主任来跟我们讲讲哦，究竟桥中心需要一个什么样的新的场地呢？是的，我想这个南湾华侨文教服务中心的一个新址啊，是我们湾区侨胞共同关心的一个很重要的问题。那么因为这个现在的这个地方呢，是30年前啊侨委会啊来购置下来的，那也是这个全世界啊最早的购置的一个文教中心，那时候是以一个旧的仓库来改建的。那么所以很多设备都很陈旧啊，尤其是停车位啊只有20几个，让很多的侨胞感到非常的不方便。那经过我们大家集体的一再的反映呢，那么我们中华民国政府呢决定呢要拨一笔专款来这边，让我们买一个新的中心。由于这笔专款呢，它是一个在海外来说呢是一个比较庞大的一个款项，它拨了有500万美金，那么要来进行采购一个新址，同时后续呢还有200万美金的一个装修，所以我们把它列为一个是巨额采购。那么在巨额采购的原则之下呢，根据我们中华民国的采购法的规定呢，我们是要公开上网招标，我们是要以一个公平、公开、公正、透明的方式来采购这样的一个中心啊。那么在这种情形之下，我们成立了一个24个人的购置委员会。这购置委员会里头呢，有专家、有学者，还有这个代表侨议的这个侨务委员，还有呢我们政府的官员共同来组成的。那么成立了这个之后，我们就召集会议，而且呢我们在这个完成了一切的准备动作之后，在这个月的11号，我们已经公开的上网，而且呢上在侨教中心的网址。侨教中心的网址是这个 www.ocac.net/sunnyvale。 那么我们上网的时间一直要到26号的下午，也就是说在这一段期间都欢迎所有的那么有能够提供这样建筑物的一些厂商或者是 agent 呢，能够把这个标投到这个台北经文处里头来。我们预定26号投标结束之后呢，28号就开一个资格标。资格标的时候开，我们不但要请办事处处长、副处长，还有呢处里面的政风单位、会计单位以及所有的购置委员呢都在现场一起来开标。那么开出来是一个资格标，就最先呢对于这个投进来的，你的价目是不是在这500万以内，你的停车位是不是够，或者是你的容领是不是合格啊，你的面积是不是在25000尺上下，假使说合格的话，我们都会把它列为我们要购买的对象。然后呢我们会在8月9号这一天呢，我们会邀请所有的购置委员到每一个现场去实地勘察，勘察完了之后，当天下午我们准备把这些厂商代表或 agent 代表请到文教中心来，每一个单位给他10到15分钟的一个 presentation。 完成了 presentation 呢，我们在当天晚上呢就希望这24个购置委员根据侨委会啊提供的一种评分标准呢，那么来加以这个评分，选出1、2、3名，最后由侨务委员会委员长来决定最后那么是哪一个地方最合适。嗯哼，所以其实这一次我们看到的这个活动哦，在记者会的线上，人心人为真也在现场，所以呢你知道吗，那时候我就觉得说好像咱们的这里的 agent 都有备而来，
似乎都是大家已经知道说侨中心到底是需要些什么，所以我们现在呢也特别要请主任我们描摹一下，到时候可能希望会有什么样子的比如说场地里面会有什么样子的中心啊，或者是到时候呢会有什么样子的器材啦，到时候呢大家可以看到一些什么呢？其实我觉得这个都好像是目前我们在讲这个案子的时候还没看到，可不可以稍微给大家一点点图案呢？是，我们未来的中心呢，面积上大概是25000尺上下，也就是说上面可以谈到这个15%，下调也15%，也就是 around 25000尺的面积。那这25000尺面积呢，比现在的中心大概要大一倍半，啊。那么至于说它内容方面，我跟各位报告一下呢，我们目前的构想呢，我们希望有一个概率上能够容纳这个800人的一个大厅，现在的中心最多容纳450个人啊。那么当然第二个呢，我们在这里头我们要设立台湾书院，在台湾书院里头我们有很完整的电脑教室，也有很完整的介绍台湾这个文物以及中华民国文物的一些展示的场所啊。我们同时也会规划出呢舞蹈教室来啊，那么有地板有玻璃四周玻璃的个舞蹈教室，也会有烹饪教室，同时呢也会有很好的会议室啊。那么我想这以后的会议室呢，我们要比照现在的洛阿中心的规格来设计，那么也有很好的教室，更重要的呢我们要有一个比现在的图书馆至少要大4倍的图书馆，采取开架式的一种服务。那么这个 picture 拿出来之后，各位可以想象得到以后文教中心将会以一个崭新的面目出现，来提供呢我们侨委会对外的一个崭新的一个平台。我们希望在这边能够帮我们湾区的侨胞侨团提供更周延的一个服务。不过现在听起来就是一个非常棒的新的一个侨中心。我知道其实在预定当中，如果是这一标我们可以招到厂商的话呢，其实在今年年底的时候我们就可以看到新的侨胞中心，是这样子吗？我们希望在今年年底之前一定完成签约就这个新的地方来签约，签了约之后也就是说已经确定买下来了所有权，那么我们可能还会花半年的时间呢，来把这个里面的根据我们的需求来隔间来装潢那么预定在明年中吧，我们希望这个文教中心能够这个开幕与我们湾区的侨胞见面。至于旧的中心现在这个中心在我们开幕之后，那么我们会整个把这个中心的作业呢都搬到新址去，那旧的地方呢我们那个时候呢根据侨委会的指示呢，我们要公开的拍卖，卖了之后那么把一些卖的款项呢缴回国库去。哇，其实听起来呢好像近又不太近，好像远又不太远，很快时间就过了，可能明年的此时我们就可以有个新的侨教中心在这里了。不过我觉得最可惜的是咱们的主任享受不到了，那究竟该怎么办呢？他会不会再回来呢？这是大家非常好奇的。下阶段呢我们真的要继续的进一步的了解他们曾经走过的痕迹，未来的计划，更详细知道请锁定我们的节目，待会见。